楼。6楼。他最喜欢的，看着那个。Finally, we have leave. Okay, first one. 是这个电梯直接的。对对对。下去一下，然后再上。好，大家下去自己。他想开，没关系，可以开。啊？你等。咁即係咪就係想搞呢個咧？啊，他就喜歡玩。这个。Excuse me。地下3樓到了，地下3樓到了，推門標開了。電梯9樓。將來需要呢隻工程師。快門標關了鐘。我在顶楼。6樓。没关系，他坐到顶楼再坐下来。哎呦，頂樓幾樓11楼。哇，11樓。他这顶楼是12楼。哦。8樓到了，8樓到了，推門標開了鐘。哎。Oh my God, the air is going. 快門標關了鐘。幾樓？是。去到幾樓？我们这个电梯都跑得很快。The TV is broken. 6樓到了。